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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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开心的锣鼓敲出年年的喜庆，好看的舞蹈送来天天的欢腾，阳光的油彩涂红了今天的日子哟，生活的花朵是我们的笑容。啊，今天是个好日子，心想的事儿都能成。今天是个好日子，打开了家门，再迎春风。噔噔噔噔噔，嗨嗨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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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嗨嗨嗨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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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嗨，门外的灯笼露出红红的光景，好听的歌儿传达浓浓的深情，月光的水彩涂了明天的日子哟，美好的世界在我们的心中。噔噔噔噔，明天又是好日子，前进的光阴不能等，明天又是好日子，赶上了升学，咱享太平。今天是个好日子，想的事儿都能成，明天又是好日子，前进的光阴不能等，今天明是好日子，赶上了盛世，咱享太平。嗨嗨嗨，为啥唱这首歌？我先说好啊，我原来是一个唱歌为主的一个主播来着，是吧？所以我唱一首今天的好日子，我今天心情特别好，没有人会说什么吧？为什么呀？因为我今天吃得好啊，对吧？我吃得好，喝得着，喝得好，睡得着，是吧？你管不着，你管得着我笑吗？对吧？那你说每天是吧？你说今天中午这个我去专门买了啥？我买了一只烧鸡，家里边当然没有酒啊，就我轻易不喝酒，但是家里边有一大桶可乐。午饭一顿，晚饭一顿，是吧？这个可乐一大桶，当然没有全喝完，全喝完那不就太多了吗？晚上这不还有一顿夜宵呢吗？对吧？而且还有中午那个烧鸡，差不多也就是晚上夜宵的那个量啊，我就觉得吧，夜宵今天等那个9点多或者10点多，我就去吃一顿夜宵啊，别的不吃，就是叫肥宅快乐水，是可口可乐，是吧？然后再加上这个家门口一只烧鸡，还别说啊，那烧鸡真好吃，而且我最近充了值，是吧？充300送30，买东西的时候还给你打9折，好吧，是吧？所以说这是好日子，点个赞，评个论，加个关注。